平常我还会带这样子一个小包，放一些那个刷牙的工具，这样子方便我吃完午饭、晚饭可以及时刷牙。这是牙刷，这样子它是用电池的。这个是牙线，这个是漱口水，这个是牙膏，备了一个换装的一个刷头，牙刷头，还有随时备了一颗电池。这里的话，这里是一个 box，所以就是可以盛水的漱口什么的。